尿多可能是肾功能不佳，多吃黑豆和韭菜；屁多可能是肠功能不佳，多吃红薯和黑木耳；多梦可能是肝脏功能不畅，多吃芹菜和西兰花；多形可能是胃功能不佳，多吃甘蓝和猴骨头；皮肤瘙痒可能是肺部功能不畅，多吃白萝卜和百合；多痰可能是心脏功能不佳，多吃菠菜和胡萝卜；多痰可能是皮肤过敏，多吃山药和南瓜。